去了，我可能会后悔四年；但如果不去，我可能会后悔一辈子。就还是那句话，喜欢吧，上学，然后今年会开一场演唱会，然后争取出张专辑。我现在翻过来看我那视频，我在干嘛？我刚出来在干嘛？太阳都回家了，我还没有回家。努力还是不够，给自己喘口气，学点新东西。应该喜欢你六年，你一点长进都没有。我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不会再喜欢这个人。我想你也曾有过在青春里爬上跋涉，有着远大的梦，也无情破灭过。我觉得你头铁了一会儿，我是不怕输，我就要战斗，输了再爬起来再战斗。你去了，万一输了可能不太好。我说我不管，我说我有这个自信，我就一定要去。少年的气心气吧。大部分的人看到王源这两个字就直接划走了。能够花开对我的听见，好好听这首歌。站在你面前，我举起手 ，Respect 我的对手。